自心空寂，立诸我趣。这是先讲断烦恼。自心本来是空，本来是寂。在净土里面，自心就是常寂光净土。常寂光里都是一片光明，其他的什么都没有。它没有现象，物质现象、心理现象、自然现象全没有。寂就是清净寂灭。所以没有我趣啊。不但没有我，善也没有，善恶都没有。我们讲善讲恶都是相对的，里头没有相对的东西。所以佛教弟子们修行从哪里修？放下神见，放下边见，边见就是对立。真修行要从这里下手啊，这叫真修啊。凡夫实在讲迷得太重了，他跟谁不对立？掌握着身是自己，身外一切全对立了，跟人对立了，跟无对立了，跟事对立了，他跟谁不对立？对立就错了，对立就是六道轮回啊。没有无我，无有对立，就是边界，见取、戒取、邪见找不到啊，这里头没有这个东西啊。这是我趣。没有邪恶，自性妙缘，居住相好。妙就是不可思议。我们的心思、言论都达不到。无法想象，圆是圆满，居住相好，这个相好圆满展现在西方极乐世界。到极乐世界要找一个邪物的找不到。一切万事万物无不妙缘，所以极乐世界从哪来的？这里告诉你实话，自信本具的阿弥陀佛真的展现出来给我们看，不但给我们看，让我们真正得到受用。所以念佛往生的人便宜可占大了，这是你不能不知道的。一般修行人修到这个境界，至少是八地菩萨，大乘经上常讲八地以上啊，
你才能享受到啊。那么八地之前，包括我们一品烦恼也没断去往生的，同居土下下品往生的，在西方极乐世界所得到的受用，就是你的生活品质啊，你生活所受用的跟八地菩萨平等。这是阿弥陀佛对我们的恩赐啊。啊，要不是他的恩赐，我们自己修行到这里要到哪一年啊才能成就？无量劫烦恼不好断呐、啊。啊，所以这里看的时候，自性空寂，自性妙缘。啊，下面自性无碍，没有障碍，没有障碍就现六种神通。啊，眼看得见，看见什么？变法界、虚空界，没有一样你看不到。啊，大世界，小微尘，极微是通通看见。啊，显六神通，天眼、天耳、他心、俗命、神足、六尽。那六种神通具足，刚刚具足是阿罗汉了。虽有六通啊，那个通的能量有限制啊，啊，看不到变法界、虚空界。这个要知道啊。啊，他们的能量只能观察我们自己这个宝土，我们现在所居住的释迦牟尼佛的六道里头的人道啊。啊，阿罗汉的能量能看到世尊教化的这个大千世界，就常说的三千大千世界啊，这一个三千大千世界，现在科学家告诉我们十一个银河系，不是十万，十一个银河系，阿罗汉的六通能见能听能圆得到啊，这就很了不起了。但是要跟极乐世界比呢，那就相差太远了。极乐世界的神通是八地以上的神通，往生到那里，这是得阿弥陀佛本愿威神加持，通通有啊。为什么？阿弥陀佛给我们的是阿惟越智菩萨，阿惟越智是化身菩萨，化身菩萨在极乐世界有41个阶级啊，当然到不了八地啊，那么七地以下的这种能力都有啊，所以他也能圆三这个无量无边诸佛刹土啊。阿弥陀佛能圆的极乐往生极乐世界大概都能圆得到。
这是我们要知道的。下面说自性无住不可断灭，自性无生无灭啊，我们常讲不生不灭，他真正是一切法的主宰，是一切万法的本体。清净即灭，什么也没有，能生万法，不可思议啊！我们今天这个六道轮回的现象，它生的，它变现的，它生的是净土，阿赖耶把它变成这个样子啊！阿赖耶里头有善恶。如果我们的心行、起心动念、言语造作都是善，遵守佛陀的教诲，修三福、六合，无戒是善。我们这个境界就变成天堂，啊，这个灾难平凡的世界就变了，没有了，境随心转了，一切法从心想生呢，这我们的要记住啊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